好，再来要看到十大甲真蓝宫妈祖绕境，被誉为世界三大宗教盛事之一，在今年敲定了21号深夜子时起驾，展开为期9天8夜的绕境活动。而随着疫情的松绑，庙方预估信众人数会增加，交通管制目前也出炉了，除了部署超过了800名警力之外，以真蓝宫为中心，由内向外划设了三大管制区，也建议信众可以搭乘台铁或是公车路线，以及免费接驳车来前往，避免塞车的情况再次发生。年度宗教盛事大甲妈祖绕境21号深夜子时正式起驾，各方参拜公庙早就准备好，将在这一天齐聚大甲真蓝宫，到时人潮车潮塞爆大甲小镇，变成不夜城。警方也严阵以待，部署超过800名警力实施交通管制，在大甲区金国、中山及德兴路等区域规划3层管制措施，从下午3点开始，以真蓝宫为中心向外划设3大管制区，包括行人徒步区禁止汽车进入区，与最外层的道路封闭路段管制，为期11个小时。而在妈祖銮轿走出大甲市区后，大肚市区人车分流，王田交流道的匝道口也要进行管制。龙井区向上路到大肚区新河路沿线实施调拨车道管制，大渡桥往彰化方向机车道实施封闭管制。警方强调，将针对绕境沿线加强大执法，民众可多多利用台铁29条公车路线以及3条免费接驳车前往。另外，疫情停办3年的起驾宴今年恢复举办，18号晚上6点在大甲体育场席开1000桌，为压轴的大甲妈祖绕境热闹打头阵。浙江世纪台中采访报道。